第5天了，这几天一直住在东京的浅草。这是我住的青旅的一个休息区，没人，环境非常好。过来弄杯咖啡喝一下。日本的青旅基本都有咖啡机，这点挺好的。热咖啡。这边还有冰块、糖、奶都有，纯咖啡，啥都没加。今天东京大太阳，阳光明媚，不像昨天下雨。看看，下雨的时候他们把这个椅子都包起来了。我现在不行，去浅草寺那边有一家动漫店，去给我女儿买几个3丽欧的玩具。今天这阳光好得一塌糊涂。浅草寺这边的人力3轮车，一边走一边介绍。先到 ATM 机取点钱。我上次在大阪取的2万日币，花的差不多了。日本的很多便利店都有 ATM 机的，简体中文，很方便。取款，再取个2万吧。我怕等一下去买3丽欧，他那里万一不支持支付宝或者微信就麻烦了，钱不够，所以取一点保险一点。这里的汇率比大阪机场那边划算一点。刚刚取了2万日币嘛，然后银行信息发过来了，扣了967。上次在大阪的时候，同样也是取2万日币，扣了982，这边划算一点。这就是浅草这边3丽欧的专卖店，2层的。感觉 Hello Kitty 比较多，看一下有没有库洛米，他喜欢库洛米。有价格吗？不管它了，买了再说。再来一个这个。库洛米的剪刀，再看一看。这家店里好多中国人。是吧？这我安慰一下自己。哎，这里只有2款，按理说就有很多。拿个篮子。来一个。这个也来一个，1320，差不多60多块钱。楼上还有一层。Hello Kitty 特别多，这个也来一个，2420含税。怪，这东西这么贵的，100块钱。楼上就这些了。浅草寺雷蒙。还有一些袜子，12020，这一袋东西600多。刚刚把买的一袋东西放回青旅了，不然我拿在手上不方便。现在去东京站旁边的3菱大厦去坐观光巴士，现在在等公交车，先坐到上野，然后再转山手线，坐草41，它上面都有时刻表的，挺准的。日本的公交车基本都有侧轨功能，一靠站，它车子就斜过来。草41来了，大家都很有秩序的排队上车。这辆车是510。日本的公交车都是这样的软座，我的乖，库迪咖啡嘛。
开到日本来了。我上次在越南也见过一次库迪咖啡，在胡志明。下一站我要下去了，按个铃。它这个显示屏里面有日文、有英文、有中文、有韩文，所以不用担心会坐过站。站距这么短的，跟刚刚库迪咖啡那个站就相隔了100-200米，我就坐了10分钟。这家拉面店看起来还可以。看不懂。随便点一个吧，点个味精的，像拆盲盒一样。怎么找钱？日本的餐厅基本都有冰水。我的拉面来啦，看起来很赞的样子。哎，筷子呢？一次性的。这次来日本好像都没怎么吃拉面哦，就吃了1次。放点辣油。我也是瞎点点的，这一碗就50块钱了。这汤底好浓啊，就是有点咸。远处那个是东京晴空塔，晴空塔离浅草寺不远。我又走回来了，走到库迪咖啡了，喝一下日本的库迪梅西玛，看一下价格，跟国内应该差不多。它像这种美式啊什么的，就10几块一杯，国内也是这个价。还可以用支付宝支付，看不懂哎，点位美式吧。糖分是全糖、半糖。半糖半糖。加牛奶吗？牛奶不要加。嗯。就这一个。对。280。280是吧？东京什么时候开的库迪啊？就今年1月份而已。今年1月份开了几家了？东京有好几家吧。好几家。反正全国有7000多家。你也是中国人吗？对。你是哪里的？我是内蒙古。哦，内蒙古的。对，留学生。哦。花掉了。太重了，放在口袋里。你帮我挑一下。280。好好好，谢谢。你是内蒙古哪里的？它这东西跟国内有什么不同吗？看都看不懂。国内的我还真好像基本上差不多。都一样。我这边是纯美式对吧？对。谢谢。就是店里喝吗？是打包带走的？直接给我就行了。哦。早知道店员是中国人，我就让他推荐一下。也不知道点啥，点了杯美式。又坐山手线了。每次到日本地铁站、电车站坐车站台太多，我就头疼。要刷卡，因为解压的线路那个通票用不了。过地道，现在到站台去坐车。这个站很老了，有点以前上海火车站南广场到北广场那个地道。上野、东京、品川方向，外环。山手线它是一个环线，串起了东京的重要区域，所以山手线知名度特别高。这
这列车好长啊，我感觉有10几列车厢。现在已经8号了，后面还有好几节，10几列肯定有的。这杯咖啡拿着真爱神，其实我喝也喝不大下，纯粹就是照顾一下库迪的生意。日本的地铁、电车车厢和车厢之间都有一个门。这是上野站，4月份的时候可以到上野公园来看烟。